今天超市就剩我跟兄弟女儿，晚上准备做点刺激的事情。副市长，忙啥呢？今天晚上超市就剩咱俩。我爸走的时候跟你说啥了？他说他有事先走了，要我今天晚上送你回家。我自己能回家？不是，那你爸给我下的命令，我敢不听吗？对不对？哎呀，副市长，我拿一下，扶我一把，扶我一把。哎呦，这啥呀，五零二，在一起。哎，你别拽了，疼！你再拽，咱俩皮都得掉下来。我无所谓，你这细皮嫩肉的，给你拽坏了怎么办？故意的吧你？你爸不让我送你回家吗？我也没说不让你送啊。你家还有多远呢？我咋回家呀？我拉你手回家呀？我爸不得把你手剁了呀？回不去了。咱俩不行，今天晚上找个地方对付一宿。我一会儿我上网查一查呗，看咋办。哎，副市长，我刚才上网查了，说风油精好使。我家有啊。那你家咋回呀？咱俩手还拉着呢。我家有风油精，你去我家。去你家？我家真有，而且我家猫还会后空翻。这个时候你还开玩笑？你家确定有吗？我家真有，走吧。我有点渴了，抱他杯水呗。嗯，行，我先找一下风油精吧。那个，我家风油精，风，哎，找这儿呢，风油精。叔，你不骗我呢吗？跟你闹着玩呢，我不也是为了送你回家吗？行，来都来了。啥意思啊？来了。啥意思？我进屋就说想喝水，我渴了。啊，行，我给你倒杯水去。副市长，水。不是这么热，想烫死我呀？行，我给你换凉水。我来电话了。啊？我爸。不是，你别说给我家呢，你给我说漏了，我兄弟明天做不成了。你不是胆儿挺大的吗？喂，爸。我在我闺蜜家呢。行。我一会儿就回家啊。